我正走在人生的最后一个旅途，而大家都想问我，上路之前到底该打包哪些东西？瘫在床上的莫瑞这样告诉米奇。我是 Vincent， 欢迎回到文森说书。今天我会借由 Tuesdays with Mori 中文书名《最后十四堂星期二的课》这本著作当中，从米奇与莫瑞教授的故事里头，找到我们每个人都应该打包的行李。首先我们看到开学典礼。嗨，教授，米奇与莫瑞两人抱在一起，莫瑞说，好久不见，我的好学生。回到16年前，莫瑞是米奇大学时期的社会学教授，他们两人时常在礼拜二的下午一起聊天，一起用餐，连米奇的毕业论文也是莫瑞当指导教授。米奇，你毕业之后会回来看我吧？莫瑞在毕业典礼时对米奇这样问道。那当然，米奇是这样回应的，但事实上米奇并没有这么做。他一踏出校园之后就开始追逐他的音乐梦，但事与愿违，米奇最终为了生计，或者说为了更好的物质享受，他成为底特律自由报底下的专栏作家，专门撰写明星运动员的八卦新闻。这工作为他带来了人生中第一栋房子，好几辆车子。他也习惯同时有好多事情正在进行，就像个小丑把球抛向空中，任由三颗、四颗、五颗球挤满生活。而他给教授的那句诺言，却被电视中传来一句谁是莫瑞·史瓦兹所震醒。夜线节目的主持人正在节目中采访着莫瑞，主持人说，你是怎么面对死亡的呢？莫瑞回答，当医生告诉我我得了 ALS， 也就是俗称的渐冻人时，我问医生我是不是快死了。医生给我肯定的回答。那时我走出医院，发现世界依然在持续转动，并没有因为我被宣判死刑而有所改变。那时候我就问自己，我要让自己日渐萎靡，还是要好好善用剩下的时间？电视节目播到这里的时候，米奇就马上订了前往教授家的机票，飞速来到莫瑞的面前。而让米奇没想到的是，这一天竟然是教授最后一门课的开学仪式。第一课，死亡。那是个星期二，莫瑞这时候还可以吃点东西，他边吃边告诉米奇，每个人都知道自己总有一天会离开这个世界，但没有人把这个当真，不然他们不会这样。米奇专心听着教授讲话，莫瑞继续说，其实我们可以学佛教那样，每天都想象有只小鸟站在我们的肩膀上，不时问着我们，就是今天了吗？你尽一切的力量了吗？你准备好了吗？只要你把这些问题放在心中，你就会发现我们并没有好好体验这个世界，不然我们不会总在半睡半醒之间做着我们以为非做不可的事情。社会上不断教导着我们去追求物质，我们以为物质会让我们得到爱或者得到拥抱，但事实上只要你愿意给予爱，你就会获得爱。米奇听到这边时勉强挤出一些笑容，因为教授正在说的正是他这几年间一直在追逐的事情。莫瑞指着房间里的那扇窗，他说着，我生病之后更珍惜那扇窗了，因为你可以在外面自由奔跑享受大自然，但我只能透过那扇窗来看向外面的风景。米奇，学会死亡，我们才学会怎么活着。第二课，宽恕。又是个星期二，米奇跟莫瑞总在星期二相见。这时候的莫瑞咳嗽得更加严重了，没讲几句话就需要休息一下。莫瑞告诉米奇，我真后悔我这辈子的傲慢、虚荣以及怨恨，我怎么会这样子呢？米奇屏气凝神地看着莫瑞，而莫瑞谈起自己的一段故事。在30年前，我有个朋友，他叫诺曼，我们一起游泳，一起旅行，跟他在一起时是我人生中非常快乐的时光。但后来很可惜，有一次我太太动了一个非常严重的手术，我知道诺曼知道这个消息，但他却没有前来关心，这使得我跟我太太非常不满，所以我们就跟他断了关系。有好几次我在路上遇到诺曼，他都释出善意想跟我和好，但因为我的傲慢，这段关系始终无法修复。后来我得知他几年前死于癌症，直到他死去之前我都没能去看他，每次想到这件事情时我就难过。莫瑞讲到这边时就开始哭了，米奇帮他擦拭眼泪。莫瑞说着，其实宽恕就像是在你心中这栋监狱当中释放一个犯人，到最后你才发现这个犯人就是你自己。第三课，感情与执着。米奇知道教授喜欢吃东西，总是大包小包的带着零食来探访。莫瑞的太太拿起这些食物放入冰箱里头，这时米奇注意到上次买的东西还原封不动放在里面。莫瑞的太太说着，她现在只能吃流质的食物了。米奇问，那为什么教授不告诉我？莫瑞太太回答，他只是不想让你伤心。开始上课了，
莫瑞问米奇，你觉得不执着代表什么？米奇回答，应该是不要让情绪跟感觉穿透我们的内心，别让他们主导我们的决定了。莫瑞则是告诉米奇，对我来说这正好相反，我觉得要让情绪跟感觉完全穿透我们，这样我们才能够放下。米奇一脸不解，他继续说，拿感情来说好了，你失去了某个人，失去某个人给你的爱，那种恐怖的感觉会直接扑向你。如果你不让这种感觉浸满全身，不让自己体验那种孤独感以及悲伤，你就无法不执着。就等到你完全体验那种感觉了，你才有办法告诉自己，我已经体验完毕，我现在要从中脱身了。第四课，家庭。疾病已经蔓延至莫瑞的全身，他现在连自己如厕都无法做到了。米奇在一旁看着看护照料莫瑞，莫瑞则告诉他，很多人都会同情我得到这样的疾病，但我觉得如果你想帮助我的话，你可以常常来看我，打电话给我就够了，同情只会让我觉得自己正在迈向死亡。等到莫瑞准备好之后，他跟米奇说，我们来聊聊家庭吧，你会想生孩子吗？米奇看似不想回答这个问题，莫瑞接着说，很多人认为小孩会让他们失去自由，失去生活。米奇点点头，似乎在回应着。莫瑞则说，当别人问我这个问题时，我总是回答，如果你要对另外一个人负起全部的责任，学会如何去给予最深的爱以及关怀，那你就应该生孩子，因为那是无可替代的经验。那家庭呢？米奇这样问着，它代表着什么？莫瑞这一次可是骄傲地回答，他说着，我有个相伴数十年的太太，两个孩子，在我生病之后，他们都想放弃原本的生活来照顾我，但我拒绝了，因为如果他们这么做，这场病就不是我一个人的事情，而是会蔓延至整个家庭。但正是因为有他们，我心里总是有个安全感，我知道家人总是在关心着我，他们爱我，这些感觉没有其他事物可以取代。但是我很快就要离开他们了，这是这场病带给我最舍不得的事情。第五课，我很幸运。米奇，很少人可以像我这么幸运。米奇回答，你怎么会说自己幸运啊？莫瑞则说，很少人可以像我一样看着自己慢慢走向死亡，我能够清楚感觉到别人对我的照顾，那感觉很熟悉，就像是回到婴儿时期一样。米奇边听边帮莫瑞翻动身体，这段时间下来，他已经学会了帮莫瑞调整到舒服的姿势，这是渐冻人这疾病的一大玩笑，即便患者无法操控自己的身体，却依然会感觉到身体的不适。莫瑞用手勉强指出窗外山顶的方向，他告诉米奇，我已经选好了地方，那地方风景不错，我觉得很适合用来想事情。米奇说，想事情？莫瑞则是说，对啊，想想你来告诉我的事情，那时候的我们状态会跟现在刚好相反，但没关系，到时你慢慢说，我慢慢听，还有我们都是星期二见面的，所以你是我的星期二伙伴，对吧？米奇回答，对，你也是我的星期二伙伴。米奇把头伸向窗户，看着那遥远的山顶，他想着会有那么一天，自己拿着花束走向那里，坐在墓地旁边的石头上，向自己的星期二伙伴说着自己的烦恼。米奇这时候还没注意到这门课已经上完了。莫瑞在那个周六离开人世，但就像他说的，他很幸运，在最后那几天，孩子妻子都在身边，他享受的家庭给他的幸福。但贴心的教授还是不忘自己的本性，在儿子出门买东西，妻子整理家务时，让自己停止了呼吸。我猜他应该是不想让某个人因为看到停止呼吸这一幕而终生耿耿于怀吧，他总是那么为他人着想。葬礼那天，米奇终于相信了，这地方真的不错，山峦起伏，林荫绿草。于是他像教授讲的那样，你慢慢说，我慢慢听。他缓缓坐在墓碑旁的石头上说着，我来了，我的星期二伙伴。